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沈富雄委员、赵天麟委员、郑春琪先生、王玉敏委员、罗志强副秘书长、李明贤主委。好，选举内阁，民进党选举内阁就定位啊，内政部长徐国勇，教育部长叶俊荣，财政部长苏建荣，哦，然后交通部长吴鸿谋，那另外呢还有法务部长蔡清祥啊，这5个部长啊，我昨天讲过。按照我们的宪法，我们虽然现在行政院开会有30-40个部会首长，宪法只有8部2会，8部里面换了5部啊。另外其他就比较次要的发言人呐，什么体育署长呢、农粮署长，农粮署长当然重要，因为最近农产品的滞销问题比较大了哈，等等啊。那这是不是一个选战内阁？那这样的内阁到底接不接地气？哦，有各种的民调都出来了哈。那一方面有人说陈局的人马太多了，说不是赖内阁，是局内阁。赖清德说啊，这太狭隘了啦，等等哈。我也看到一篇分析是说呢，赖清德对之那个毫无智慧啊，就讲不出什么话来，等于被辖制哦，也不知道这个他们自己怎么想啊。那这边讲，因为这个发言人哈，那徐国勇啊说呢，掌天下第一部，内政部被认为天下第一部嘛，说不能只靠快嘴了，只打嘴炮不能做好内政部长，因为内政部长主要管一些很多东西，警政，譬如说营建署。哦，这个都是属于内政部长哈，那管的东西蛮多的哈，所以联合报社论说3个诸葛亮，哪3个呢？陈菊、蔡英文、赖清德，3个诸葛亮只变得出这样的内阁人士吗？弄了个半天，还在小圈子里面找人哈。然后看民调，苹果民调问赖清德的新战斗内阁名单，你满意吗？满意11%，不满意85%。哦，这是7月12到12号晚上，从7月12号到晚上7点，2027个网友投票哦，网络投票哦，这个人数是不少了哈。那呢，雅虎奇摩也做了一个民调，你觉得徐国勇接任内政部长适不适合？适任的只有7.4%，不适任的88.3%啊。所以看起来大家对徐国勇当内政部长也不是很满意。我们先看看到底是不是一个选战内阁，看一下相关新闻。现在到内政部的话，我想首要，尤其现在是暑假，我想反毒。对内政部业务有自己擘画，看来徐国勇是已经准备好要接下这天下第一大步。不过这次内阁改组9个部会异动，也被在野党认为赖揆人事安排上完全是出于选战考量。党委有质疑，因为像是内政部友善辩论政策、政治个性又强烈的徐国勇出任，而内政部包含警政、民政系统，尤其还有邻里长，加上徐国勇又是民代出身，强化选战基层意味浓厚。另外蔡清祥现在是调查局长，专查贪渎贿选，接下法务部长后，也被解读是瞄准年底大选。至于交通部长吴鸿谋，被视为是局系人马，在施政上多半以和为贵，加上又掌握重大建设，不免被在野党认为是要为大选绑桩。这什么是绑桩？我不接受这个讲法。说变成选举，用这个来讲的话，这个未免想太多。老沈，你觉得这是一个选战内阁、战斗内阁吗？那这个还用问吗？因为剩下4个月就要投票了，就算你心中无选票，难道你不会想到选举吗？所以呢，但是你不能这样直白的问他是不是选举内阁，他当然否认。他说我们这个是一个务实的做事的内阁，但是改组的目的就是起码对选举没有不利的影响，甚至希望说是不是可以加分。哦，如果现在是本来不利的拿掉，如果现在是在流血的话，那是不是可以止血？哇，再加一点补药，那更好了。哦，那现在从昨天到现在，当然各种评论都有负面的居多，但是我觉得大家恐怕都没有办法摸到它真正核心里头要改组的真正的动机。因为我刚刚问赵天麟，赵天麟说他也不晓得。所以我们大家尽量发挥，乱讲都没有关系。内情，我不知道内情，对他不想内讲，为什么要换？对现在，所以现在哈，我们不是内阁制国家，内阁制就知道。我本来很高兴今天有他，但是我后来又觉得说有他也没关系啊，因为你们乱讲。但我本来他认为他会心中会暗笑，他现在连暗笑的空间都没有了。但是我分析一下啦，我觉得内政跟这个交通这2个资源最多啊。所以呢，跟选举当然有关。那比如说我们要选举的人，或者我们操盘的人，要去找现在新的2个部长，徐国勇跟这个新的交通部长，总比跟原来的交通部长什么名字啊？交通部长什么名字？新的？那高雄来的才是。他又不知道，你看，考你一下嘛，好不好？不然因为他高雄的嘛。哦，总比跟原来的2个部长
沟通要来的自己人嘛，比较亲啦，比较亲，也比较好说话。这两个我认为是资源的关系。那法务部长跟教育部长显然多多少少恐怕要处理3个现在很棘手而且卡住的问题。死刑，一个死刑，一个扁案，一个扁案，还有一个管仲敏。好，那如果这3个我认为不是部长的层次所决定，上面老板对，是老板。那老板现在如果因为选情太差了，他有意要罚侨案，杀几个人？那不是，那他是有意要罚侨案，不能说他今天写个那个 Twitter 或者写一个脸书，说我觉得应该要枪毙了，不能够这样。所以你换了部长，那部长开始改变政策的话，大家不会把指头指向总统嘛？所以这个不无可能。所以，但是我觉得这里头，我觉得校长管仲敏这个案子最难处理。我认为教育部长换这个叶俊荣去我倒觉得是一个亮点。除了这个校长不好处理以外，我认为叶俊荣相对是一个温和而且中性而且意识形态不强的人。所以呢，就比如说回头看那些文言假白的比例啦，或课纲的问题啦，我认为他意识形态不会绿到让很大部分人难受嘛。这样对国家是一个好事啊。但是很多那个独派的人也说，既然广播那么好，那叶俊荣显然就是不好这个是会不够毒。对。那赵委员怎么看？我觉得这次的这个都没有先跟民进党党团商量一下。管骂可能有，是不是？对，是整个内阁的改组。内阁的改组倒没有，可能是由这个真的是蔡英文、赖清德可能有参考一点菊姐的意见这个他们的所谓的金三角的意见了哈。那这个里面我会认为这样子，民调低，我认为没有关系。因为它毕竟现在也反映了目前大家对目前政府其实是民调比较低的，但是这一些比较有战斗性格的、比较有政治性格的人，让他们来做，那看他们做什么比较重要。我先举例来讲，徐国勇跟蔡清祥，大家看到的是选举可能什么绑庄买庄，这个本来也不是我们民进党要用的，我们要用的是查贿跟反毒。那查贿跟反毒以前叶俊荣也做了很多，但问题现在蔡清祥他已经身兼了检察系统的经验，又做了调查局经验，现在回来当法务部长。有没有执行死刑的重新归零的可能性？我觉得是存在的。然后呢，再加上徐国勇他的政治性格也比较强，所以他们的反贿选跟反毒如果能够做得好，我认为其实也是个亮点。吴鸿谋的部分，我认为把它贴上局的标签比较不像，它比较是高雄的标签。他从一路基层公务系统做上来，在中央有工程会、政务委员的经验，又来做了个港务公司董事长，最后回来当交通部长。要来执行这一些所谓的前瞻基础建设的轨道建设的处理，我觉得还是比较有经验。叶俊荣是不是亮点？坦白说，我蛮赞成大佬的经验，因为我们以前的内政委员会的时候跟他相处过2年，他在处理妇联会的事情的时候，他不是没有压力的。当时其实比较多深绿的朋友会是希望他能够直接大刀直接清算处理，可他没有，他还是用他的法哲学的理念，他希望协商好好谈，然后用沟通，不要走入到那种绝对斗争的行列。或许真的给他一点空间，让彼此都有一个第3条路的可能性，我觉得就会是一个很棒的亮点。好吧，徐国勇徐国勇很争议了轨道建设，他就说芝加哥100多年前就盖了第1条捷运，到现在还继续在盖因为很多人说捷运那个前瞻落伍了，他说现在还在盖等等那一例一休，物质不灭定律很有名的那另外呢，一定要7休1的话，劳工怎么机驾出国旅游？深澳电厂说你家这个最有名的，你家旁边放一桶煤跟放一桶瓦斯，你会选择喜欢哪一个？那我就不懂了，他这什么意思？那如果他意思是你会选择煤，那你现在那个天然气厂将来天然气占台湾50%的发电，你怎么讲呢？所以现在第三那个什么港口都建不起来，就这个原因真有干净煤，不是假的不是赖清德发明的，大家 Google 一下就知道有干净煤干不干净是相对的，没有干净煤，只有相对来讲可能比那个脏煤干净一点的煤。卡管，涂董薪水很高，所以他要早一点上任。吴茂坤是台湾非常棒的优秀科学家，全世界都在抢。水煮香蕉并不是赖清德独创的，我在国中以前也没吃过番茄沾酱油。凶杀案、零星个案等等甚至北欧那么好，也有这些凶杀案等等，讲一些怪里怪气的话做行政院发言人，其实不需要那样的好辩、好勇斗狠。那将来当内政部长会怎样？我们看一下他曾经讲过的话。不会有所谓的三输。我们说物质不变定律，今天劳工的工资跟他的工时跟企业的获利加起来，一定是得到一个共同的一个数字。年金花完就没了，就好像放烟火。这不必骗人，这是一个事实。发现他比我们更红，而且是一片的红。
那怎么来的？因为红就从那边过来的。管中闵是在6月台湾大哥大聘请他去当独立董事，你为什么急着去就任呢？人性啊，因为就任有薪水嘛，薪水很高嘛。当然有这一些不良的治安事件，那毕竟在整个台湾来讲的话，那都是一个零星的个案。任何再怎么完美的社会，都还是会有一些犯罪的事件发生。那玉敏怎么看？我觉得他最后这一句话，任何完美的社会都有犯罪的发生，而他现在正要接的叫我们内政部部长，将来要掌理全国的治安事务。所以，如果按照他的标准，只要发生任何凶杀案，这是所有社会正常现象之一啊。内政部部长可能不需要多花时间、多组成专案、多去理解这个整个背后的脉络跟来由。这个其实是所有人最担心，也是我个人最担心的。因为之前这几起的分尸案件，然后今年以来这些犯罪案件、杀人案件的增加，都显示我们的治安其实有恶化的倾向。而这样的一个已经要上任内政部部长，对这件事情是无感的，而且觉得这就是正常现象。那你怎么期待他将来会大力的运用大批的警力，在强化治安的这一项？而刚刚其实他接受访问的时候，他说：“哦，我暑假最重要的事就是反毒工作。”嘴巴讲得很好听，其实大家真的都知道，内政部部长这个职位可以分配的资源有2大块，一个是资源。就是说钱的部分，包括前瞻有很多城乡建设的预算，都是由内政部这边部长可以来分配跟处理的。第二个叫做组织，所有的社团法人、宗教团体，通通都是由内政部来掌管的。还有包括我们的民政系统里面下放到这一些村里，都是社区发展协会等等，通通都是由内政部来掌管。所以为什么一定要徐国勇来坐上这个位置？当然是2018选举布局的考量，这个成分居多。只是全国民众要问，徐国勇当上内政部部长这个位置，可能对民进党的选举是有利的，因为从他过去的发言，黑的白的对的错的，反正挺民进党都是对的。但是全国民众要问的是说，一个内政部部长的位置，如果他只是一心一意为民进党去打拼，这个会是全国民众之福吗？真正一个内政部部长该做的事情，他真的会全力去做吗？来，孙基勇，应该这个徐国勇啊，他这个人家讲说理直气壮没有关系嘛，他都是里歪气盛啊，你看没有？好像很有战斗力。那他到底有没有乱讲？当然，内政部长会有没有变？刚刚这个记者问到说，你这个是不是跟选举有关系？那个，我想太多了吧？哎，大家都认为这是个选举内阁，你要么就认下，要么就像赵殿麟讲说让我做啊，你们可以从成果来检验我。他甚至应该讲说，我们这个内政部绝对会秉公处理，你将来可以检验我，没有一个地方被偏失的，会偏我们民进党，你豁大你们来讲，要不然你有个点点吞的话，不会不是这样，哟，想太多了，太攻击。啊，明明是啊，你可以睁着眼睛说瞎话，你就这个是什么一个态度了？这个搞法，我是觉得说起手式就很不好了哈。那另外，比如说讲到这个法务部长，今天《中国时报》的这个社论呢，就说要开枪啊，那你是怎么样？你是枪毙部长还是怎么样？可以这样干吗？我是觉得说有关这一部分，民进党当然要保政权，可是你想想看，他们以前那么弱的时候，面对国民党。为了理想就是敢冲敢拼，然后不怕这个自己是少数，坚持理念。那有关死刑，你们现在是立法院是最多了，你们就应该坚持。如果你们认为是废死是对的，你们就跟大家辩论嘛。你不是要改革的一部分吗？如果你们认为说不应该废死，那就很清楚，就该执行就执行。就我们现在搞得不清不楚，那这些死刑犯选举到了之后抓几个起来 biang， 那你光这样搞，我希望说真的不要只演几个一个秋决。然后这个满足一下这个老百姓的愤怒，然后为这个选举利益服务。其实我认为都没用了。哦，国民党以前不是也有内政部长，也有交通部长，选举还不是选输了？所以换句话说哦，你整个的施政，老百姓满不满意的是最重要的。哦，老百姓的人民的眼睛是雪亮的了哈，老百姓的感觉是最真实的。所以你看哈，网络民调都年轻人呢，88.3%认为徐国勇是不是人的，我跟他们看法一样。我认为许国勇真的不是人当内政部长，你看看历来的内政部长有哪个像许国勇这样子张牙舞爪在那边搞，没有这样子的。孔子曾经讲过，他悲叹他的弟子死掉，叫做斯人也而有斯疾也，疾病的疾。我要改一句叫斯人也而有斯职也，职位的职。这样的人怎么给他这样的职位呢？